好，相信大家应该有感受到最近的天气越来越转凉。那这时候大家露营的时候，可能就想要有一个焚火，提供你光亮跟温暖。今天就来为大家介绍一款焚火台，然后这个是日本 Landcamp 出的焚火台。那它的优点呢，它就是组装很快速，并且非常的稳固。那我先拆装一次给大家看一下哦。它的拆装的话非常简单，只要把上面的2片跟下面的炭床这个抽出来，然后它的支架这样子一收就完成了。那收起来就是这样扁扁的一叠。那组装的话也非常简单，组装的话我们把这个支架它这样子撑开，它会有一个这样子日字形的支架。然后先放我们的接炭盘，然后放进去之后再放上面这一层哦。最后把上面的5德架放上去，好，这样完成，是不是非常快速？基本上你熟练的话，可能连30秒都不用就可以完成你的焚火台搭建了。那它虽然说它非常的轻便好组装，但它的承重能力也不会说很差。你看你这样出去压，它也是非常的稳固。而且还有一个特点呢，就是它做双层结构的话，可以有效的防止炭灰掉到它下面的地面上。当然，下面的防火垫还是必要的，不然的话你下面的草皮还是会受损。好，如果还有想看我们什么焚火台介绍的话，欢迎在影片的下面留言哦。